我不要爱，可是我离不开家人的告白。司彤，你跑拍了 ，Begin。对不起。我不要爱，我不要爱，可是我离不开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那天已经做到了，别给自己太大压力，加油加油，我一定做得到，再来。Sorry sorry， 没事吧 ？Again。再来。司彤，如果你还没有准备好的话，那就不要浪费大家的时间。对不起，拖累了你们。哎呀，不用说对不起啦。你没有再拖累我们。不如想办法调整你的心态吧。老师，不好意思啊，我的摄影机没电了，要更换电池，不如大家先去吃午餐吧，好吗？好吧。耶，吃饭。